生桥认证通过，正在请求更高网络权限。本次调查任务的行动目标已经明确了吧？生桥掌握的信息是有限的，我们需要更多的情报数据支持深度解析，逐步拼凑出真相。
声桥认证通过，正在请求更高网络权限。
器侦测到了强烈的生存信号，这是博士来电描述的模样。我们一定将数据安全送回。
数据观测异常，这些异种不对，他们不受控制。暂停催化，通报撤退，快快！没错，这类特殊异种掉落的蜡凝核，还有更高浓度与纯度的派因子，能够为我们提供重要信息。